是非常恭喜插后本，对，代表我们的大学生阵容就是赢下了一场胜利。感觉骑士战其实就是输一手赫米特被爆掉了，对，不然这个游戏七费就结束了。对，应该六费上个赫米特，只要赫米特洗的不太差，就不要把龙和巨人洗在第一张，基本上好像就搞定了。其实关键龙和爆裂那个原子弹也没来，对对，最后也没摸到，就很尴尬。那没办法。那接下来的话我们要开始正式的比赛了啊，刚才只是表演赛，让大家轻松一下啊，调整让选手也调整一下心态。对，第一场是我们的集美大学对阵保定学院，是，然后昨天集美大学也是已经取得了一个2-0的好成绩，然后保定学院这边昨天是0-1，也是有点就稍微有一点小劣势。对，但是保定学院如果今天能战胜集美大学的话，他们还是有很大概率能出现的。对，那我们来看一下昨天的小组积分回顾。集美大学2-0领先，哈尔滨工业大学是1-1，华东政法大学和保定学院暂时是0-1落后。大家看一下今日的赛程，首先第一场是由集美大学对阵保定学院，然后第二场比赛是由华东政法大学对阵哈尔滨工业大学，然后第三场是华东政法大学对阵保定学院。就今天也是小组赛就打完了嘛 ，A 组的。对对。这也是今天的赛程，如果打完之后，应该就能决出 A 组哪两个，就是哪两个学院是率先出现的。是的。如果不出意外，就是没有同分情况的话。集美大学基本上已经出现了，是吧？就如果有3-2-0，有一个3-2-1，有一个0-3，可能会有一个同分。还是要看一下今天的其他几个学院的那个表现吧。对，就我们刚才是不是还商量过，如果万一要有一个0-3，我们只能对吧？这个不好吧？我们要选择卖掉这个萨满嘛？那我们看一下啊，这是集美大学的介绍啊。集美大学这两位选手也是非常的不诚实，一个说是狂野25级，一个说标准25级，上来夸夸的打个2-0。对，看他们的年纪好像应该也是差不多大一大二这种，对，20岁出头嘛。对，宣言也是黄埔军天下第一啊。这个就拿了广告的，就是感觉斗志就比较，就是有了赞助的啊，有了赞助的，跟其他的大学的还不一样。对，就感觉对吧，斗志比较昂扬。是，就为了我们幕后的对吧，赞助我们要。好，看一下保定学院的介绍，一个数学系的，大一软件工程，也是都是理工科的应该。一个。你看他们的选手介绍其实也挺有意思，马上就要交到6个新朋友了。他们这已经想好了要来上海了，已经对吧？想着来上海打一个总决赛。是，那我们这次的总决赛呢，也是在29号到30号的时候在，在同济大学的那个体育馆，是吧？然后到时候如果是在上海周边或者坐在上海的朋友们，可以过来一起看这个决赛啊。到时候也正好是赶上一个端午节的时候嘛。是的。其实就大家如果有空，当天应该也肯定是有假的，就应该也是比较空闲的一个时间。有空过去看看。那我们看到这边双方的对阵职业，集美大学这边选择上了一个盗贼，然后保定学院这边是一个骑士，这也是我们昨天聊的比较多的一个点。对，昨天我们看到那个带了渊杀手蝎的盗贼在对阵快鱼骑的时候，其实他只要不是骑手有杀手蝎，3-4费再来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其实已经场面已经控不住了。那这边牌组的话基本上没有特别大的区别，一般来说都是盗贼都是海盗杀手蝎对吧，鱼人杀手蝎，然后其他的牌基本上都差不多。对，其实就都是一样的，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多的变化。这边的话是一个原骑，是一套快鱼骑。是的，我们看到他带了3费的3-2这个集结之刃，然后还带了4费的王者这种，还有神恩这种牌啊，当然偏速攻一点。对，就是前期卡手的几率会降低一点。对，
就这种骑士如果打任务贼，任务贼其实只要抓不到鱼人杀手蟹，其实劣势很大的。是的是的，很难。昨天也是看到了，就基本上没有鱼人杀手蟹的盗贼打这种骑士，基本上还是没有多少反抗能力。对，就一二三四就被抽死了。那我们现在看一下集美大学的出征 VCR。发现炉石这把游戏人人都有机会，每个人都可以打到很厉害的那种，然后也打发了我的业余时间，在业余时间里可以放松一下。我这边的话就卡组啊、思路啊、操作什么的是我来负责的，然后主要我还是在平常打比赛的时候多跟他交流嘛，一些打比赛细节。炉石对我来说快乐和友谊吧，炉石可能对我来说是一个证明自己能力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我是来自黄焖鸡战队的吴同瑞。我是陈成真。人人都当神抽狗，人人都拿七卡包。好的，那马上接下来的对阵就是一场任务贼对阵快鱼棋。嗯，是的，其实昨天的集美大学两位表现感觉还是很非常不错的。对，哎，又是我们昨天聊的，他还是选择把火焰元素换了，去找一个鱼人杀手蟹，但是他留了一张暗影布。对，留一个杀手蟹暗影布的混响。对，没有那么彻底。那下面鱼人棋这边也是挺糊的啊，我是不会管你的，好吧？你有杀手蟹你就来吧。你有，那就算我输了。有我也拦不住。对啊，是。那上面这里会不会考虑上一个怪好一点？先上个怪吧，这样二费能把这个东西解掉。对，应该上怪。他已经不打算解这个了啊，他就等着杀手蟹了。鱼杀掉。等着杀手蟹。那我们看到下面这个鱼人棋是应该已经算是天胡了，其实特别是。只要没有杀手蟹，感觉这个盗贼应该是活不到四费的。而且这里一个杀手蟹还不够用，必须得杀手蟹暗影布回来再杀一只。我们看看这边没有杀手蟹，那可能考虑硬币跳一个火焰元素吗？跳吧。现在的问题是他做完任务感觉他都非常难打，主要是你得五费才能开，也没有司机代发。但是感觉上面还是要下个三二三的，如果你不下三二三你下别的东西的话，基本上就是被人家吃掉，而且这个鱼都杀不掉。对，他这里就希望下面鱼人棋摸不到领军，这样可以换一个招者。或者寒光先知都崩了。哦，还好，还好没有，那还能打。那这里的话，反正我也不解你，我肯定不解你。我肯定走脸了，对吧？肯定是你来解我。再下一个鱼，然后走脸。哇，这一波打了，就已经打了非常非常半条命没有了，就感觉已经快被锤死了。人家十血已经没了。然后下一回合。掏宝剑砍两刀感觉就快没了、还没有杀手蟹，那这把感觉走远了、任务倒是做完，但是没有刺激代发，他四费也用不出来。对，而且我们看到其实盗贼已经很糊很糊了，就四费基本就能把任务做完，但其实也是很无奈对阵一个这种速攻对局。是，那如果他一费下的是一二的话，二费能先砍掉一个招潮者，这样压力可以小很多，能少吃很多伤害。是的，还有一个梦想吧，还有个刺激大发的梦想，或者鱼人杀手蟹的梦想，还有一点点。我感觉现在杀手蟹已经救不了他了，来不及了，对面砍。下回掏正义圣剑的话，能砍多少血？你算一下啊，四加能砍能打到剩六血，就下面只要出一个小鱼人冲锋就没了。那他这里会考虑解场吗？应该不结吧，不结了吧，因为你下活才四费，你首先你要做完任务还要有司机代发啊，你还不一定能做完任务，就你明面上只有三个小元素嘛，你还要有一个回手才能做完任务。那不如全部走脸吧，就我觉得走脸挺好的。是的，主要是你解的也不舒服，解了是不是特别舒服？要解的话两个一三，两个一三个也就只能解一个，那也可以，这样也可以，也行啊，这样打到剩八，他还想再砍一个吗？再砍一个感觉没必要吧，那可能真对面要抓 个杀手蟹可能真就翻了，你再对吧、是的，打得这么慢的话是有给对面机会了，这边有杀手蟹可能还能坚持一下，但没有、任务是做完了，但是这活开不出来，但是命没有了。我们从明面上来看是不是还活着，我把鱼人招潮者解掉就差一，你对你差一点伤害好像还行，
就是我们为什么刚才说如果不结场的话我全走脸应该就叫杀了嘛，这样我哎，这里可以不可以考虑比如说我下个墙什么的对吧，然后我按一步回来，下回我做完任务然后给一个五就是五五的墙。其实他可以考虑做这个鱼的任务，对，是不是可以这样强多一点，一定要把这个奥义拿回来，而且这个暗影步要是拿回来的啊，他暗影步先要拿一个这个，他要先把任务做了是比较关键的，然后再考虑拿那个二一，然后再出了。嗯，这么看拿一个二一是挺不错的，拿个二一拿回来，下回来个五五的墙可能还有机会。对，他要不要考虑下回再拿？如果我这回就已经出的话，就是一个一一的墙。这回要拿着，要拿着。他怕被解了是吗？对，这回如果你不拿的话。下回如果没有墙你肯定就输了、啊、对不对，那这边要抽一个领军应该就没了。嗯，啊他上了，哦他上了，那这样很亏啊我觉得。他怕这个回就死掉吗？那你这样也没有意义啊，就这回合如果我是保定学院这边的话，我应该会把他对面全解了，对，我就把你解，如果我不能叫杀我就解了，对，然后我下回直接一个超管你就没了对吧，我就把你解解光，这个墙是可以考虑斟酌一下留一手的。他可能是怕因为上回就差二嘛，领军或者蓝塞都会死，他可能下一个这样、那下面这里肯定选择都解掉，一定会全解啊，这里对面明显有任务嘛，对吧，对，我连这一二、这一二可以不解了、一二可以不解，就你过一个墙我开个超管就赢了嘛。是的，那抽到杀手蟹其实有机会、抽到杀手蟹有一点机会，真的吗？啊，好像他这边全部吃掉没死啊、是吧，好像是能吃两个，我还可以冲个嘛、但费用好像不太多，对、那确实啊，这没有杀手蟹的情况下这个盗贼打这个鱼人群没有什么特别大的赢面，那么恭喜保定学院先下一城。对，这就我们也是经常聊到这个对局，就是你带了，虽然你带了两个螃蟹但你不一定抓得到，哎是的，就但是这个盗贼跑了好像有点伤，哎那个集美那边好像是有一套法师的吧我记得，对，集美大学这边是有一套法师啊，这套奥秘法我看过来所有的对局来说好像就是打盗贼特别巨大优势啊、这样的话盗贼跑了这个法师可能会成为一个问题，但是保定学院那边、保定学院是没有法师，他们是带了一套清玉德、那么如果黄焖鸡这里盗贼能放到清玉德的话很大概率能跑，其实还是可以跑的，包括法师骑士其实可以考虑就都从德鲁伊这里跑嘛，那德鲁伊也太这么说的好像德鲁伊很难受、对吧，就反正你稍微糊一糊，现在德鲁伊其实看起来就是属于那种不强也不弱嘛、就比较中庸的卡组，就反正大家想带都能带，其实也没有那么强势，就如果不顺的话还是很容易自己卡手自己崩掉的。不过有一个问题啊，这个德鲁伊他是带哈里森的，所以他打那个法师可能还行、那个麦迪文的那个武器不是那么的好用，就那我就靠那个零五五压死你们啊、对，如果你前期比如说法力芙蓉然后什么三费的四三对吧，可瑞托挂个奥秘、对德鲁伊可能就走了，然后什么三四费的时候出两个五五这样，对对，这样就可能就直接压死也说不定，那这样的法师他其实是前期的怪其实并不少，对，后期稍微加了几张大牌，所以就反正就只要顺起来其实前期已经很强了，这种法师就节奏很好的话，那么还是看一下他们接下来第二场的比赛，不知道两边会上什么职业，反正保定学院这套牌这套骑士呢是非常非常非常快的一套骑士对吧，两边应该都是快鱼骑吧，两边都是快鱼骑，差不多那边也是快鱼骑，对，都是带神恩的骑士、双方都是，那看一下这边啊，集美大学选择掉了个个啊，这边我你抓了我把盗贼，我也来上个骑士来抓把盗贼。那我们看一下。但是如果这把要是被对面杀手蟹吃崩了，感觉亏亏的。我不信啊，我都没抓到鱼人杀手蟹，凭什么你能抓到？对吧？同牌不同命。那我就认了。啊，牌子的话其实基本上很相似、大同小异。就基本上其实两个人的贼好像是一模一样的，是的，一张牌都没有差，好像感觉看起来也差不多，骑士基本上啊，我
差不多猫了一样，差不多也是那个一费有那个暗灵决裂者，好像也是一模一样，三十牌就三十张牌都不差，就两边一模一样的卡组就掉了个个，两边是商量好的。对，我们看一下保定学院的出征 VCR。卡牌游戏的魅力所在嘛，就是有时候能完成一手的反杀，对大局观思维逻辑能力也有一定的锻炼和提高。有时候两个人的意见会不一样吧，然后会产生一些分歧，家里面也就提前说好了，只要这个东西不影响学习还是挺支持的，有一颗热爱电竞的心。现在我刚大一嘛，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几年了，我把这几年可以一直用在打炉石上面。牛学长，我带你进大区赛，你带我进全国赛，咱们一起拿全国冠军好不好？稳，一定的。我叫沈瑶。我叫牛思亮。我们上海总决赛见。这边是我们昨天比较看好的那位大一的小学弟啊，对，是的，两个人斗志昂扬，感觉好像是这边好像也是集体希望集美大学出现。是的，我们也是，是四强的时候才有线下赛的这个比赛吧？对，四强就是每组出两个嘛，就一共四个队伍。现在这个阶段是一共是八强，有八支队伍，然后分为 A、B 两组，每个组呢决出两名参加线下的总决赛。对，然后我们小组采取的是循环赛的赛制，然后也是一个打一个征服赛。是的，那也是最近的一段时间，风暴2.0好像是上线了吧，是吧？对。那我们再继续说我们风暴的事情。然后我们在打比赛的时候呢，就是在集美大学跟保定大学中间有一个二维码，大家注意一下，哇，这个不断的闪，这个信息的画面很炫酷，一顿来回互闪。是，那个扫完那个二维码呢，这边可以领取那个战利品箱啊，随机允许史诗皮肤和稀有坐具，大家也是可以登录一下风暴的英雄的2.0，可以送20个英雄。如果对风暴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试一下。最后完成任务还可以得一个守望先锋小女警蒂瓦的皮肤。我们看到这边盗贼人家是其实有杀手系的，不过这个回首比较慢。刚才谁说的同牌不同命啊？我怎么感觉已经走了就不服不行，就这种东西对吧，就我们之前就已经说过很多次，就起手就知道一半的基本知道谁赢谁输了嘛，就现在感觉好像盗贼基本上就赢了，这边只要吃掉原杀手先回手 对吧，下一回我再吃你一个再吃你一个，就基本上现在盗贼优势应该很大。是的，就骑士基本上三费出个什么，哎，可以抽个领军，好像也没什么用。抽领军下回还是没吃。哇，一步。那可能就要做完。那吃两个呗。那就吃两个吧，暗影步再吃一个。这回直接吃两个吧。吃两个给他留个一二。挺好的。然后自己这边有一个二三，看着他一二。而且手里握个杀手蟹，这样你敢出领军，我就把你领军吃了。哦，他就直接这个了吗？这样他就。他想去过更多的回手。还想过两个暗影步吗？过分了。我什么都没说，过分了，什么什么，哇，哎，这可不是我说的，啊，那个人有点过分，哎，我们不是支持保集美大学的吗？我现在支持保定学院了。那他还藏了一下这两个暗影步不给你看，对，哎，他还不知道，对面还不知道他抽的是什么，对面，但是对面也不敢上鱼了呀，对面这已经哇，下面已经开始庆祝了，我们看到两个人可以不上鱼，可以上个314嘛，对吧？好像是可以的。他从现在开始不上鱼，是不是还有机会赢？来不及了，已经。对面已经做完任务了，关键是。但是他不上鱼的话，对面会不会？哎，不出这个杀手锏。这个招数。哎。好像。他这回会出火焰元素，然后留一手杀手锏。然后把蟹拉了。然后拉出来了。我用阿姨冲锋鱼把你的蟹冲了。哎，好像。感觉翻了。翻了吗？真的，他还是把蟹做了吧？但人家任务还是做完了，任务还是做完了，然后血量也很健康。我把你蟹拉了，你怎么做完的？你得他可以做那个小元素呀。那太慢了，又慢了一会儿。我这回就把蟹出了吧。是
出了收了做了算了。他我觉得他就是想留着。你看他们肯定不舍得啊，他要留肯定不舍得。他们也在想这个问题，哎，到底要不要啊？做了做了，你看还是很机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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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智。他这里直接先按一步一回合，对吧？然后下回合呢，我正好哎，那他这里只拿回来一次，然后被拉出来，不是更疯了？这样还亏了一个暗影步，认为直接做，但是他想不到这边有招数呀。那已经感觉。我们 flag 是不是立的早了一点？没事，你看我还是还是能做，还是没事，美滋滋对吧？那这回合该做还是做。不过他不能把二三，他这个二三死不了。万一对面又抓个三幺四，再找个脏虎把这个熊猫拖了，那是不是感觉下面快打不下去了？那有点过分。其实讲道理来说，我觉得这个盗贼现在的。已经还可以了，对吧？前期没有崩，对不对？至少他活到五分，还有盗贼他现在手牌其实挺缺的，他豆荚开过两暗影步了，然后没什么，好像他需要一些过牌啊。那个工程师学徒也教过一个了，其实过牌已经不是很多了。是的，哎，工程师学徒教过吗？好像二费的时候加了一个，二费加了一个，对，已经教了一个学徒。就其实他有没有带吹嘘海盗嘛？其实过牌也不是特别多。是的，如果骑士这里。一直压大怪的话到最后还是挺难顶的，而且就是你开完任务那一波五五，我有个超管其实是可以缓一波的。是的，好，这边是接个虫高，下个虫高吗？下个虫高，哎，这边也没捡，开始抢血。这一手那这里火焰元素撞开是可以把任务做了的，但是开不出来。是的，开不出来，对，就又很尴尬，开不出来就不能上怪，你上怪对面肯定会全给你解了，这样你等于也是送了怪，你给他强行做了，就等一下这里收一个就不出了嘛，或者出了暗影步收回来就不再出了嘛，对吧？他是不是想暗影步留给冲锋猪？哎，他这个暗影步不对吧？他应该暗影步那个二三百度人是不是好一点？是的，我刚才就在想，再收这个一二，我可以保一个满血的百度人。是的，是的，其实效果是一模一样的。对，就这里其实可以稍微就是打得慢一点，急了一点。对对对，但现在的问题就是他的排量了，他现在排量不是特别足。对，那对面这里奉献解一波，再赚个鱼，然后我，哎，那感觉贼这边已经要打不过了。他没有手牌了，主要还是那个脏鼠太厉害了。对。主要是贼那里摊了一波，其实他要不摊那一波就把两个暗影步交了，把任务做了嘛。现在贼优势就其实还蛮大的。想不到呀，谁知道对面有张招数呀？心真的好累。一个快鱼旗，对面是找到的一张三幺四找的，这个东西没法防，对不对？要是自己带的，我可能还防一下，对吧？嗯，是的。但消失这张牌还是挺厉害的，这里可能是个转折。断任务，然后猪冲了，解一个。那对面上个超管把你两个怪都吃了，那就没牌了，那就打不下去了。这里是不是要下超管吗？下超管我甚至可以不解啊，我下超管抢脸也可以啊。啊，也可以下超管的话，下超管抢脸解一下，不用解，另外一个可以不用解冲锋。我下超管打你九血，你只剩六血，下回宝剑加鱼人冲锋你死了，就你打消失你都死了。有道理。就基本我就处于一个叫杀的状态，就走脸叫杀嘛，因为你怎么样你也不可能下一回一张牌你能把我三十血秒了，还得过我个三七的墙，应该是不现实的。那这边也是盗贼应该是没有什么办法，这里应该打个消失。盗贼是可以编故事的，如果他有个嘲讽的话，嗯，但是他没有抽到，对，稍微有点难啊，也是。那这边恭喜集美大学也是。那感觉骑士打盗贼优势好大呀，一个盗贼骑手有杀手蟹和挥手，三个暗影步，三个暗影步，一个熊猫，一个摆渡人，对面 找到了一个脏鼠，这怎么办吧？这没办法呀。啊，果然啊，骑士都赢了这个盗贼。啊，我们以前一直还以为这个盗贼打骑士是有小优势的，要是有螃蟹，现在发现原来骑士有螃蟹竟然都能翻车。一般来说还是优势的，一般来说还是。真是过分。那这样的话没关系嘛，两边都是五五开，对吧？现在大家都其实都跑了，跑个骑士嘛，对吧？毕竟 T 零卡组跑了是应该的。嗯，这样集美大学心里也比较平衡。是的，对，就反正我们互跑一个骑士，然后这边集美大学还剩一个法师，一个盗贼。嗯，然后这边保定学院是剩一个新玉德和一个盗贼。是的，
那感觉是不是留法师的好像优势一点啊？留法师的肯定是优势啊，我这边可以稳吃你一个盗贼啊。一个是打贼优势，一个是打贼巨大劣势，就看谁能抓到吧。如果我德能从法师那里偷偷跑掉，可能就稍微好一点。嗯，感觉这个德，哎，这个也不好说。他们接下来上阵的那个职业特别关键，对，你说任务贼碰到任务贼，谁胜谁负都不好说，对吧？对，就你要是看谁能抓到一个换一个职业的话，那就不太好说了。是的。就这边也是比较考虑到一个心机，就是大家的思考的问题，对吧？就是能不能抓到对阵。我们昨天也是看到哈工大的两位老学长，每一次抓的都很准，对，每次抓的对阵都是优势对局，就没有打过一把劣势对局，这也是特别的稳健。没白读这四年大学呀，对吧？毕竟大一的小学弟刚进来，他们已经修行了四年了，是吧？是玩套路玩不过，对吧？啊，对。就我们知道在炉石现在对就是这种征服赛制里面，其实抓对局也是一个蛮重要的点。优劣对局其实很明显，对，就是其实还挺重要的。就虽然可能有一些带的牌的问题，但其实大部分情况下大家带的牌其实都差不多，然后胜负点其实可能就在于一个对局的问题。是的。那也是要看一下他们下上职业啊，差不多就可能就决定了他们这场比赛，但是集美大学这边应该是不是特别急的，毕竟他们已经2-0了。对，就反正让你们一小分，让你们一大分，其实都无所谓。说的好像保定学已经赢了，这么说的话，确实可以交波朋友。哎，我们不是看好集美大学出现的吗？保定学院昨天有一点立场，好像是不是没有赢过呀？是打了一场吗？对，他就打了一场嘛，然后是输了，好像是输给了哈工大嘛。啊，所以那这场比赛好像特别关键，如果他们输了的话，好像就零杠二应该是没有任何出线机会了。是的，对，也是蛮关键的。集美大学这里会不会考虑先上这个法师？因为对面很大概率会上盗贼。就上法师的话是比较保守的行为。对，就要不上贼赌一赌，赌对面上个德嘛。看一下他们具体上什么。哎，你看，果然上了德。你集美大学这边也是抓到了。小学弟还是太年轻。嗯，还是要学习。但是青羽德打盗贼是真的很难很难很难打。啊，那倒确实，就我反正无所谓，随便带螃蟹。就基本上，其实只要做完任务，应该就很难。首先，青羽德他得胡。其次你盗贼得很难很难，就是盗贼做任务得很慢才行，盗贼甚至七费之前做完任务那个德都受不了。对，我感觉贼还是优势，就有个消失就是优势了，贼的优势特别特别大。对，然后这个德有还没带有个法龙，那就是只要盗贼做完任务感觉连盼头都没了。是的，做完任务就是认着盗贼就赢了，就平推了吧。看一下吧，两边不知道这边。好，这个骑手除了扔豌豆荚可以留，任务可以留，其他应该不留。换第二张。这边盗贼，其实骑手一般吧，也不是特别好。还可以凑合。看一下德鲁伊这边需要一个，他只要再来一张科技就很好了。来个成长或者激活就挺不错。对。这个绽放也还可以。硬币绽放接。二费的时候硬币绽放。二费的时候才能绽放。青玉之灵，挺好的。这边盗贼，就直接下两个一，两个一二都拍了吧。这牌都没什么用，就随便扔了。那这边哇，这边德真的一手绿，我的天，全是青绿。原谅原谅你，原谅德。那这边盗贼就开个豆荚吧。直接开个豆荚吧。任务其实已经快差不多了。基本上有一个暗部就做完了。对。哎。那这边用奥菲这张怪做任务应该还是不太可能的，我个人是不推荐的，太慢了。因为这个东西做完了以后没有收益，它每回合只多了个一。对，看看吧，看看来什么。哎，暗影不来了，那就那要一二更好。那游戏应该是不是已经可以快宣布结束了？差不多，差不多。这边按收一下，拿回来，送出去。然后再出来，他直接就做这个火与精灵的任务了是吧？哦，不是，他应该还是拿对，啊，那就是他应该就直接做火与精灵，就不是做那个衍生物嘛。是的，嗯。
啊，他那个衍生的小，他这个衍生的可以下来啊，其实可以考虑出了，他可能都不想送，他觉得下了会被你吃了，到时候再用，对，对，到等我开完任务出五五，我就不送给你了，有道理。那这边打一个绽放，再打一个成长，啊，拼命攀科技，成长有必要吗？是不是考虑变脸算了，咬掉个一一拉倒，啊，不用，还是涨了吧？换掉的，他可以换掉的，啊，二三撞一下不就那也行。那就撞了吧，其实主要是考虑到德跳到八倍好像也没什么事吧，感觉骑手如果来的不是两个幸运绽放而是一个成长一个绽放的话，德鲁伊还有点机会，就稍微好打很多，他慢了一回合，这样这边跳了吃了，下面下回合对面应该就做完任务，但我感觉盗贼好像需要一个消失啊，总觉得德鲁伊可能场面要比盗贼大了，是的，但是他有嘲讽，五五嘲讽的强，然后还有冲锋，感觉应该还可以。那看一下这边德鲁伊，如果抽个黑掌，我觉得德鲁伊还是有机会的。感觉青玉能做的好像真的有点大，能做到五五六六了。但是做完任务以后打不过这个二的嘲讽啊。啊，那个二倍的鱼有点，那个鱼打德鲁伊还是有点厉害的。这边选择这样吗？他竟然没有选，啊，他可能防一下奉献龙。啊，哎，防的非常的好，这里没有选择上两个小元素，就是防这个风线龙，把这个风线龙防的非常漂亮。对，那这边还是肯定会把两个怪都解了。对，你下回明显就是一个五五，这个一二肯定是要解的，对，不可能去强连。他要贪吗？保一个三一。啊，可以保一个三一。啊，可以。还有机会吧，这边看着好像还有点机会。上面任务开了，做完任务直接先冲掉一个，下回再有一张冲锋，然后再下墙，感觉基本上就德鲁伊很难打了。那这边考虑六加三，然后把它咬了吧，保个怪。可以。不保吗？不保了，不保了。我觉得是不是还是保怪可能稍微好一点？感觉加血没什么用，场面丢了，加多少血我觉得都是白给。这个德鲁伊如果能把对面的，他有机会叫杀吗？啊，这边德鲁伊其实已经叫杀了，场面上是叫杀了。那对面应该是会下墙。对，其实是没什么机会。墙一丢就丢两个。现在关键是对面他能不能把对面都打到两血左右，然后直接一个奉献踩下去。稍微有点难，对面这要上五，怪有点要上七个了，已经武器三十五点长攻，一回合瞬间铺满三十五点长攻，有点恐怖。有点难。那这边的哇，这边的斩杀也是挺高的。这边能叫杀吗？算算吧，应该是杀不了。你要过横扫脸，然后四攻撞掉，四攻撞掉，然后五攻撞掉，然后不够吧？不够，应该不够吧？横扫十二加三，还是差了挺多，还差四五点。你可以赌下一手抽横扫啊，但不行，你这样好像你已经死了，死对面是不是已经叫杀了？他必须得结场呀，不结场他已经死了。对面场攻实在太高了，要不要下个八四八，然后三六走脸？但是感觉也不行。好像八四八，八四八三六跟四四撞掉，然后踩一个分线，好像没死吧？他选择了铺一个更大的青玉，就出了一个六六的青玉嘛，然后要横扫解一下，对，横扫解一个，横扫把墙扫了，然后变脸咬掉，他扫脸，那也行。也可以，扫脸为什么不如扫墙好吧？他不想卖血，卖血会死，也行。看着还行。对，然后下一回好像也这边也没有叫杀呀，叫不了这边还差一个，抽一个横扫能叫杀，就下面还是考虑的挺周到，其实就保证了保持了我有唯一一手赢的机会嘛，我只要抽横扫还是可以赢的。那这里工程师学徒先过一张牌，如果有回手的话就赢了吧，回手肯定是赢了。对，二十五，他可以回手帕奇斯，背刺是不是赢了？好像背刺还是要送掉一个，好像不够，背刺还是不够。贝斯能打二十五血，赚到二十六血，还差一点。那这里就把对面全清了吧，全清了再铺一点，怎么样？其实全清了就可以，应该是全清了稳叫杀吧？对啊，是的。对啊，这里贝斯可以贝斯个六六，交给六个六六嘛，那五四撞撞。这样德鲁伊只有一手抽横扫的机会。对，然后再下两个怪嘛，对吧？这个德鲁伊能不能从盗贼这里跑了很关键啊，
嗯，是的，这如果跑了的话就很好打。对，像这种大列对局，道泽还算挺糊的，能搏到有神抽斩杀的机会还是挺不容易的。已经很艰难了，其实。啊，导播也是给我们切一下这个5%的概率，好像有点低。抽到不叫杀呀？哦，不对，叫杀，对，叫杀呀，12呀，应该直接死，就是一手机会，不抽横扫应该是没了吧？打奉献龙还能活吗？不能活吧？你算算，奉献龙能解三个，能解三个，你剩20点场，我能活，好像还能活，我有80点，我再出个77，是吧？那能活，变脸加一血应该没什么意义。对道泽来说，只有五血无血的差别，只有五血是有区别的，就一血应该没什么意义。那就而且他咬脸的话，下回只能打9，就是变脸还差一。道泽一般来说斩杀键就是16血，对吧？对，16、11，反正就是五加五的 n 乘一个 n 的倍数，然后加个一嘛。对。那这边盗贼好像感觉，哎，有风险啊！天，我感觉鬼抽了一手。啊，没关系，还是把他对面全部换掉，换掉然后我再加三个。然后上三个，对。是啊。但上三个好像叫不了杀。下三个没叫杀。对，是的，德鲁伊有17血。哦，没叫杀没关系。但是德鲁伊这里还是得抽横扫才能叫杀。啊、德鲁伊抽个黑掌，是不是感觉德鲁伊就赢了？嗯，黑掌也可以，黑掌的话他可以加个甲。对，黑掌我变脸也死不了，其实。加甲可以吗？你15点场可以、啊。防对面神抽一个。加甲可以。对, 对你只要不冲锋，我就死不掉。我抽个黑掌，我的清理已经很大了，88了，对吧？当然横扫就更好了哦，滋养、这个、没事，我打滋养过一个横扫，我其实这里变脸咬一下我就可以活嘛，就可以赌一下。对，大地之灵哈里森，哎呀，这几张牌好烂啊。哈里森是不能打的，因为打了就已经，除非你能过激活。嗯，激活变脸可以活，要不这里直接那个打5吧，就加4攻然后变脸打5。对，下回用哈里森再啊，过到横扫但也打不出去。但是你如果这里加甲的话，你永远都不可能打死对面。对，这里要想一想，就是如果你去狗的话，你好像赢面不是特别大的。是的，所以只能跟人家搏命。搏命的话，那这里就直接打出去了。对，虽然德鲁伊现在清誉是比盗贼的五任务怪大，但其实你一会儿上不了那么多。可是他的清誉已经出了前期出了差不多所有的了。还是就只差一个艾雅和一个护符，搏一个横扫，对吧？搏吧，加四攻咬了、哎。哦，还是选择加甲。选择了怂，他觉得他有两个回血可以扛好两三轮，我只要摸到个黑掌回一下，觉得可以，就是靠清玉压死你嘛。就选手的思路也没错啊、还好选手还是比我们厉害，不然已经死了。要不然你来说对面这张出分其实是肯定是右手第一张，因为如果之前有的话他应该已经死了。对，是的。对，但这里这两人加血苟得住吗？感觉苟不住，也20点弹弓了、这个东西治标不治本的。哎呀，刚才真的哈里森吃了啊，也没用，哈里森吃了激活变脸就死了。那这边去过什么有用呢？过个护符出个88，那这边只能加甲了。你打到这个局面其实就是一张横扫的赢面嘛，对吧？对，没有横扫的赢面就没了。其实现在大地之灵一天呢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有一张牌能救的嘛，好像已经没救了。没有，他不能大地之灵加三费的墙一起下去。对，哦，艾雅来晚了，一活就没有用了。抽是抽了很多张牌但是没有用了、他即使这回不死的话也没办法解决这一地的5-5，毕竟他没有带一个萨隆。就对面一回合抽一张牌跟你5-5兑换，然后其他的怪打你脸你也是扛不住的。是的，也是这个黑掌来的稍微慢了一点。是的，啊，只能说这个清玉德打这个盗贼打成这样我觉得已经很难得了。对，一般来说清玉德其实真的已经特别糊了，起手就科技有，然后清玉基本没有断过，打到10费就按费拍到10费了嘛已经。对，后面可能就是如果起手来一个成长，他一回合的时候能打成长，或者来个激活也不错，来个激活，激活绽放接绽放可能就不一样了。 对, 对，因为两个绽放是有一点卡到了。是的，他要是个那也其实这也没办法，本来就是个劣势对局嘛。对，那输了就输了，心态放宽一点。其实现在关键是这个法师吧，这个盗贼不好跑，这个盗贼怎么办的问题啊、他可以就在先上德鲁伊先跑了嘛，跑你个法师相对来说好跑一点，
比盗贼好受一点。昨天是不是盗贼打法师好像没赢过？没赢过，没赢。太难了。我看到这盗贼都是一二三四，被人家直接就没了。对，就一般法师五费之前就结束战斗了。是。那我们看一下下一场比赛。啊，果然是先选择用一个德鲁伊。我先跑一把，好吧？对，先跑一把。啊，我们看到这边法师还是带得很厚。这个法师的话，他是没有带镜像的，所以对德鲁伊来说，他可能判断上面稍微简单一点，对吧？他的奥秘只有冰箱扰咒和两张法术反制。是的。但我们发现，即便就是带这么厚的法师，感觉打起盗贼来，为什么还是那么轻松？我只要有张法反就够了。对，就四五费感觉就打死了。他只要因为有法力符龙就可以了，因为法力符龙就已经结束了就看起来特别轻松。是，因为法师的一些怪盗贼都很难解，然后呢，他的怪呢又很有威胁性。这里激活绽放吧，年轻之怒放掉。年轻之怒肯定是哎。那这把法师我感觉已经没了。哎，这把法师机智的攒了一波人品，带盗贼的时候用。对，就反正我胡了也不一定能直接锤死这个德嘛。那算了，那就卡手吧。你说这个棋手他能打得过盗贼吗？那怕是有点难啊。那这么说来的话，盗贼还是有点机会的。对，这个棋手也能赢盗贼，那盗贼除非七费才开任务吧。但是他要是再摸到这样的棋手也是挺难的啊，那倒是。所以他机智的在打德鲁伊的时候攒了波人品啊。对，你看，我们看到这个法师最大的也就这这三张牌了吧？还有个麦迪文没了，没了。就你不能比这个更卡手了，已经。就已经很大了，七九十，对吧？对。好。自己变个脸。激活没必要拿去绽放，因为德鲁伊这边，还行，也没有那么的舒服吧？他过牌首先现在没有大的清誉。但激活也不是特别的好打。对，但是法师前期没有给压力，对德鲁伊来讲就是很开心的。那这边法师选择火虫聘掉吧，硬币跳一个肯雷托挂个冰箱其实没什么意思。如果挂的是别的还可以，挂个冰箱感觉太弱了。挂个法反老咒我觉得还可以接受一下。就你挂个冰箱就可能能骗一下对面，其实对面那我三费有绽放你能骗我什么呢？我难道不打吗？那我打绽放呀。对，我还是打绽放，你就是、啊、你就装法反你也装不了啊，我没有办法对吧，用别的东西来试。是的，因为我就只能打绽放了。他还是选择要去骗一下，他选择这里跳的话，然后三费可以打到出智慧过牌，就选择想卡一下你节奏嘛，你会不会来刻意防一下我？他这边会防吗？会防，本来他可以打加八甲把你解了，啊！你看他这里要用激活去解了，对，他还是防了一下这个法反，那就赚了呀，不亏，赚了一个激活，赚了个激活，而且关键你这个激活没事干，激活变了个脸，啊，是的，要不莽一点就绽放，要不然就，是吧？因为手里只剩一个八费的怪，如果激活这样交了。即使破了对面法反感觉也挺难受。是的，还要到八费的时候才能出第二个怪。他想的是如果你不是法反的话我就打个绽放，对吧？对，然后我变个脸，就其实变脸这里其实特别伤，等于我激活变脸了就感觉挺亏的，但每回合变个脸，对，在选手在选手视角这也无可厚非，就这没办法，你又不知道对面是什么，选手特别怕反制掉这个成长，是的，就很伤。那这边选择用一个麦迪文的仆从喷掉这个啊四三走脸吧。二两个怪还挺强的，还可以，但是费用上面感觉好难受呀。嗯，只要你不是个费用强迫症的选手，应该就还是会打。对，应该不会选择要，因为我打奥数智慧，我等于已经把这个肯雷托卖了嘛。对，场面毫无收益。对，哎，你看这个前面测了法反，我这里就特别舒服了。啊，这几张牌还。黑掌这张牌是真的不错，现在问题是他老咒好像没有测过，所以这个很少，你说他敢不敢交呢？嗯，没关系，下回可以先打艾雅，该交还是得交吧。这边先交个艾雅吧。艾雅的话，艾雅出来是带三三，他这边会不会选择二三撞掉一一呢？三三也没什么好撞的，可能会撞，可能会撞，因为撞他干什么呢？对，德鲁伊没有什么补二的手段嘛，反正你要打愤怒解芙蓉还是能解。根据退了环境以后，感觉德鲁伊结场好困难，就感觉都完全不想理德鲁伊的随从。前期很难。对，这个艾雅还是最好的朋友，抓早张羊了。看一下雕纹能找什么？找羊。雕纹找羊。找雕纹吧。雕纹过雕纹过雕纹吗？
冰环不错，冰环可以控一下场，继续踢点就算了。有冰环可以这回选择控场踢点，其实伤害已经快够了。我们看到法师手里伤害其实特别特别多，而且另外两张牌实在是拿来没用。他果然选择了用冰环，那这回应该就是冰环控场走脸了，直接走脸了。走脸能打到剩14血，14血下一回只要混一混，然后七费开始砸火门。就直接直杀全部锤脸，甚至我下环摸火球我就赢了。是的，就你可能都不一定解得了我的场。那这里是不是很少要交了？他可以用大地之灵去测一下是不是老咒。对，让大地之灵先贴给艾雅。这里很少一下，可能还是要变一下脸，然后大地之灵一下，对吧？哎，可以。哎，就总感觉好难受。我本来可以打横扫加焦油，我还非得用个大力之灵去试一下。哦，他这里还是4+3。啊，他就选择不试你的奥秘了。哎，这样是不是有风险？会死吗？如果对面火球冰剑是不是会死？4、5、6、7、8、9。比较怂啊！火球冰剑就死了。是的。这样，我觉得他现在心里面想的就是对面就是个老咒，是吧？对面就是个老咒，他就已经默认老咒了。哎，冰剑有了，插个火球，火球冰剑刚刚好，我用冰剑加2过墙，是的，然后火球打脸就刚刚好死了，那刚刚好15点血。对，这里是正好没有火球，还没见。那应该上面应该就哎，火球在下晚了一张，对，就都慢了一张，那没办法。那没关系，下一回还是可以打嘛。对。对，那这边要不要选择用冰剑加2过墙？这样冰剑可以多打一伤吗？可以，因为可以给芙蓉 buff 一伤。这里直杀肯定是全部走脸了。对，可以下一波打火球加麦迪文的仆从。就这个伤害好高呀！感觉下面有两张奶都够呛奶的过来。奶应该还是可以吧？下面只要对面不是老咒，我觉得他还是能奶得过来。看看这边冰剑。仆从过墙，然后能打9血。9血，就剩6血了。6血，我下波加个8甲。14血，然后火门砸一，主要是法师能不能活到10费的问题。我总觉得法师可能会在10费之前被德鲁伊压住了。对，他没有选择打寒冰剑火球，而是选择了场上多下一个怪，多下个怪去。肯定这样，就冰剑可以多打1血嘛。冰剑就是给芙蓉多 buff 一下，当然都可以，就问题不是特别大，就只要最后不是一血伏笔就没什么问题。交了，对。测出来对面不是，那这里加个8甲就可以了。这里明牌就是挂了一个，他要两个都加吗？或者他不加八甲，他选择先变脸，因为变脸可以多回一血嘛，就保证每回都在变脸，也可以多回一血这样。也可以。对，就因为奶已经就这么多了，好像感觉对吧？可是如果这回不打出来，万一下回对面挂反制呢？那就很尴尬了。要不然这回都打了，滋养去了吧。就看选手怎么想，其实偷打也可以。对，其实我觉得他直接给艾雅贴上没什么问题，因为他现在出来的听语也只有个5/5，对吧？对，跟艾雅的攻击是一模一样的，那你还不如直接贴了。不大，他就不想打这个听语之灵了，大力之灵。这个不打，我感觉没有什么道理啊。对，因为出来的听语没有比艾雅大，这就没什么意义。你要是出来的听语比艾雅大，那你确实不应该贴。而且手里有滋养，也不用留着说给加基森刷牌。是的，那这边肯定没什么好想的，就走脸了吧。他会考虑先清一下场吗？我觉得是不是火门直接打脸？不会，直接火门砸脸吧。火门砸脸，然后下一回火球寒冰剑十费的时候延爆。是的，就火门打脸就已经打到你剩10血嘛，就叫杀了。火球冰剑加火冲是可以叫杀的，如果你不回血。是的，有一定机会直接就是获得胜利。看看火门砸脸，而且对面要来劫场，他被破冰的概率其实也不算特别。而且对面刚上一回是交过一个打4加一个横扫，好，看一下火门，他必须还有一张才能破冰。哎，这个还可以，好吧？好强啊！你得劫我，那你就破不了冰。解了吧，4+2换了，然后上一个青玉巨兽，上一个护符，对吧？那给他贴个大地之灵，跟变个脸有什么区别呢？如果你上回贴的话，其实就是这回就可以多变个脸。那然后这回好像是一模一样的啊，其实是在我看来好像是一模一样的，对，好像对吧？是的，因为你这回少变了一回合脸，对吧？是的。啊，他选择了直接给5/3贴一下，也行吧，这样保了一下2罐，啊，再铺一波。
样，反正对面还是有两回合啊。行吧，但这样其实少回了血、啊、这么看起来德鲁伊是不是只有再抽一个回血才可以赢啊？他下回可以去饲养去找回血、啊、饲养。我们看看这个，因为对面智商是很，德鲁伊是带了多少回血？嗯，他是带满了两个大地之灵，两个野性之怒都有，那就是滋养过，还剩下两个回血，其实过道就有机会。嗯，但是现在法师有个问题啊，他现在手里研报扔不出去，费用不够、啊、他活不到十费，主要是对啊，这才是最大问题。这里打呼啦也没有用，对吧？清不了场，清不完，呼啦也被破冰了，那法师要没了呀。这火球还并且拼一下还剩下七血、嗯、那你怎么办呢？然后下回抽火球也赢不了，火球也不够，而且他只有一张冰箱，是的，那怎么办呢？他得下回再抽一个雕纹，雕纹再过一个什么冰箱。对，他要这回先选择全走脸，然后下回神抽雕纹挂冰箱或者冰环什么的，反正就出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因为这里再选择结肠好像已经没有机会了，结肠肯定是没有机会了，那只有打脸一条路，已经不可能解完了。要不还是去雕纹挂冰箱吧，有机会。他现在所有的希望好像只有依靠最后一张雕纹，因为他本身也没有带第二张冰箱，也没有带冰环这些东西。是的，我想，而且我们看到他手上的牌应该是没有任何一张牌可以直接打八血左右的，一会儿打八血应该是不太可能。是的，那这边，而且德鲁伊肯定会去滋养去找一个，他肯定会去找一个。对，陆亏其实没必要打了，就直接打滋养。对，陆亏其实是就浪费了两个费用嘛。是的，你只要找他加八甲，你最后下回就不会输，对不对？是的。就反正这回是一定能破冰的，就我只要活下来，我应该就肯定是稳赢的局。是的。这边看看有没有。没有。啊，很可惜是没有成长，再过一个，再过不到，再用愤怒过一个，对吧？他甚至可以激活加八甲，对吧？对，我就愤怒再过一个，那愤怒再打一，先考虑一血破冰的事情。一血破冰，四加三先打，对吧？然后四加三，然后随便拿哪个都一样。那愤怒可以直接愤怒掉而已。对啊，就愤怒了。然后反正过任何加血都可以用，没过到就激活变脸，回一是一。我们上帝视角看，能激活变个脸，下回也不会被一张牌赶下。那他一定会变的，一定会变的。这里那只能去抽雕纹了，就雕纹是唯一的机会啊！抽雕纹找冰箱还得，还不光光是抽雕纹，有点难。要不然冰箱，要不然抽一个大奥蛋赌打脸，那没了。那这边还是恭喜德鲁伊，还是就差一费吧，对吧？对，差一费。那这边其实这种也是没有办法，我们开局就说了法师起手太卡了嘛，前期给的压力太少了。如果你看他这边六物在前期就什么时候下一下，对吧？对，很可能能拖一下德鲁伊的节奏，这样的话德鲁伊可能就晚一会儿破冰了。对，而且这法师起手有个什么芙蓉什么的，其实前面已经可以抢到非常非常多的血，那也是比较可惜啊。不过没关系，反正你还有个六贼。对，只要我打贼的时候不会这么卡手就可以了嘛。对，就稍微手顺一点，其实就能拿下。我感觉黄焖鸡要天下第一了呀！这把就当给法师攒一个人品。对对，然后我们集体就是看好了集美大学，应该也不会让我们失望。就还是不是要看好保健学院的大一学弟吗？嗯，是吗？那我们立场变得好快啊！哎，这已经零杠一了，你再让他输一局就没了。那我们这样只能把哪个学校推出去呢？你想要得罪哪个学校？我哪个学校都不想得罪，我最好他们都晋级，对吧？那怕是有点难。那你怕是要得罪 B 组的思维？啊。B 组有什么，反正 B 组不是我们解说嘛，是吧？这样就那就无所谓了，对吧 ？A 组全晋级了算了啊，挺好的。这边也是。那我们看一下，就是首先我们说了，这个那对局应该是个大劣势对局，对盗贼来说，对吧？对，可能奥巴开九开都不过分，对对吧？然后你盗贼你得非常非常糊，然后呢你法师呢得有点卡手，就像刚才打德鲁伊那盘差不多那种。对，就特别难打。盗贼首先得考虑前期怎么活下来，然后还得考虑怎么去破这个两张反制。我觉得盗贼前期就考虑能不能贴壶做任务，直接把它做完吧。就你要是想着结场，我感觉也
也不行，其实基本是没什么机会，反正我也不防你，我就摸着你起手，没有芙蓉什么的嘛，你要有芙蓉什么的我怎么也打不过，肯定不能去防对面有什么东西，啊，就反正像贝斯这种，哎，看情况就不要也就不要了，对，还是要自己做任务做得快，对，我就努力卡手，对，你不能默认对面天狐你来劫场，那你一个任务贼你怎么赢呢，就得自己安心做任务，哎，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到盗贼的曲线，看着好奇怪，零一二三六没了，而且六只有一张，就带了一个消失。啊，我们看，哎，这边盗贼起手已经很好了，法师起手好像也很好，也很好，硬币二费接二费，对吧？然后三费奥秘，法师要是有一张三四三，感觉盗贼又走了。法师要有一个芙蓉，我感觉盗贼是真的走了。啊，肯瑞托或者芙蓉都特别厉害。啊，这张是个废牌。就自己抓的奥秘感觉都很烂，是的，就反正我因为已经有两个秘法学家了嘛，哎，主要是法师的这个反制吧，他太克盗贼了，对，盗贼的其实暗影步这种牌特别特别的关键，对吧，少了一张可能就任务就又难做一点，最近要不要考虑挂把刀砍一下这个二三，嗯，可以下回用传攻冲，哎，其实你可以直接做冰川裂片的任务也可以，就直接不理他算了，我砍他干嘛，省两血是两血，对吧，嗯，他错的话就是下午和冰川裂片暗影步，就我已经有两个回，你看选手也是这么想的，就反正我再摸个回手我就做冰川裂片了，我就懒得理你两个二三了，有一个问题，嗯，他的这个任务他会不会出不来，那就不知道，这边确实任务已经做完了，我们看到，冰川裂片是可以做完了，对，就也不用砍怪了嘛，就不管等到做完任务两个五五就冲了嘛，昨天我们是不是在说暗影步这张牌要留一留，留来破法反，对，留来破法反和老咒，但是问题 是如果你留了你就做不完任务了呀，他不留了那肯定还是要做，他没法留啊，你我任务总是要做的吧，对，嗯，不如赌再神抽一张贝斯或者自带法师破这个法师，那就很关键了，现在我们看盗贼还有什么法术，还有两个豆荚一个消失，我消失是没什么用，你靠消失破好像是有点难，是的，就剩两个四级和一个贝斯，或者摸第二张暗部也可以嘛，我当时觉得他这里可以挂个法反，先挂吧，就这回合我先破你一个法术啊，下回我再挂一个法反，你要不要考虑先挂个老咒呢，去骗你一个暗部或者背刺什么的，也可以，对吧，也可以对，也挺好，那我就五费的时候再挂老咒，就反正挂那个法反，你做完任务我再挂嘛，那这边对面肯定会防啊，你挂了两个奥秘对吧，基本就是民法反了吧，对啊，但是盗贼又有什么办法呢，他需要在一个回合里面把两个全破了，他只要下一回抽一个司机代发就解决了，是的，司机代发破了，然后五费打任务就基本上盗贼就那不就赢了吗，就我赢了呀，那就赢了呀，啊，那上面是一定会挂法反的，这是百分之百要挂的法反，这或者他就把这个老咒装作我是法反，我不挂，我就当我是，那也太骗人了，万一对面一莽，对面也不信，我就开，对面应该还是会信的吧，哎，那也不好说，不你肯定要挂的，这个不能骗自己啊，对吧？哎。你看这神抽了，神抽了，贝斯没用啊，贝斯会直接破掉反制，啊，会破掉反制，他会优先破法反，这一手真的是神抽，就那天我们刚说的，那这个老咒有什么用的，没有什么用啊，那当时就不应该挂他，那这边贼这边也是神抽了一个，前期是找那个暗影布，特别关键，我发现我刚才奶了一口保健学院，好像奶活了呀，这对啊，我们不能让战斗那么快就明朗化了，啊，活了，对吧，这明显奶活了啊，那现在贼是不是应该稳，已经赢了，已经赢了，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翻不 了应该吧，我翻不了，不能 flag 立太子，这里先，这肯定翻不了，先雕文找一个 吧找一个，总感觉然后挂个奥秘，每次立完 flag 就支持了队就没了，这种法师吧，他要是让任务贼做完任务他基本上就输了，但一般来说他是任务贼是做不了任务他就已经死了，你看你这里挂个法反对吧，也没有用，挂雕纹也没用啊，雕纹找一个什么呢，什么冰环什么 的没用啊，这冰冻这三张好垃圾啊，只有冰冻有用，那个法术共鸣是真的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以前那种法师他能打盗贼是因为他有挺多冰系法术控场，然后用直伤打死，冰法特别好打，对，冰法打任务贼是比这个法师其实更好打，然后他有 AOE 可以清场，对不 对这个法师是不存在这些牌的，
这个法师其实赢主要还是靠打死，就强死嘛。是的。就要不就盗贼自己做不完任务自己卡死。是的。啊、那这里的话挂个冰箱啊，他选择挂法法，他觉得还破不了冰。他头上挂的是个老咒跟法法，法法是吧？是的。他觉得冰箱还可以暂时缓一缓。那这一回是不是已经死了？帕吉斯好像没出过，没有，没死，没死。哦，帕吉斯没出，那应该是死了。对，没死。他输了。啊，那应该是死了。但是对面会不会猜他是一张？冰箱呢？那你是冰箱，我也破冰啊！难道管他是什么？留他一个屋，那我有道理。你无脸闯过，你又打不死我，我肯定有冰箱也破冰、啊。还是先破了再说。对啊，然后就惊讶的发现竟然没有冰箱，游戏结束了。这里还先砍一下，就保证一个就是更低血量破冰嘛。哎，我们说的九一开二八开没了。啊，就我觉得是集美大学的学长们给学弟一点希望，对吧？让他们还能活下去，一干一，对吧？还有点机会。没有发现每次就我们说完之后总感觉画风就哪里不对，我脸好疼。赢了一手五费的时候神抽了个背刺，对，比如那把就是任务贼打鱼人旗，对吧？我们也觉得这个感觉说老周确实没什么特别大的用啊，打那个打，尤其是在做完任务的那个时候没用。但他打骑士特别好用，他只有前期的时候能找一个暗影布，对对对，可以防一下暗影布什么的。就比如他如果能早一回合挂那个老咒把暗影布破了、那这个盗贼是不是感觉就全崩了，那是任务都做不完。宝剑那边他们非常聪明嘛，他们直接就在你挂奥秘之前我就直接把暗影布给全用了，然后把任务全部做完，不给你老咒的机会，对不对？对，也是特是一个比较机智的打法。也是，那这边也是恭喜一下我们的保定学院啊！集美大学现在应该是三场全部打完，然后现在应该是2-1的战绩，其实大概率还是能够已经出现了，基本上是出现，实在最多最多可能只是加赛，对吧？加赛的话看小分，看小分很高的。那我们稍事休息一下啊，接下来会进行下一场的比赛，是哈工大对阵那个华东政法大学。哦，那套萨满要出来了吗？啊、对，就我们万众期待的萨满，大家也是可以休息休息，那我们先休息一会儿再看。对。我操，这他妈都得赢。